Hello， 我是早早。没想到竟然很简单的我就复刻出了奶茶店同款的薄荷奶绿哦，好清新，好好喝哦。新鲜的薄荷叶呢，清洗干净。薄荷叶和凉白开比例大概是1:10，用果蔬汁模式搅打成薄荷汁。打好的薄荷汁啊，过滤一下，然后兑入牛奶，最好是鲜牛奶哦，味道会更鲜香甜。然后呢，加点蜂蜜，搅拌搅拌。薄荷奶绿啊，就是这么简单，淡淡的绿色，好春天哦。如果呢，你想口感更加丰富一些呢，那么加点西米也很 OK。材料真的好简单哦，只需要薄荷叶还有鲜牛奶，非常好上手。家里的大小朋友下午茶、聚餐或者春游就安排它。